我们来重新开口哈，来。恭请大德宾陀罗婆罗多士受佛教赐，为末法人作福田，愿受我起于此处时。大德宾陀罗婆罗多士受佛教赐，为末法人作福田，愿受我起于此处时。大德宾陀罗婆罗多士受佛教赐，为末法人作福田，愿受我起于此处时。供养清净宝身毗卢遮那佛，圆满报身卢舍那佛，千百亿化身释迦牟尼佛，极乐世界阿弥陀佛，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十方三世一切诸佛，大智文殊师利菩萨，大恨普贤菩萨，大悲观世音菩萨，大愿地藏王菩萨，诸尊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，三德六位供佛及身，法界有情普同供养。若犯十时，当愿众生禅悦为始，法喜充满。姓氏难消，大众姓生各正念，时辰五卦，以济功多少，量彼来处。二存己得恨，全捐应供。三防心离过贪等为中。四正视良药，未了行哭。五未成道业，应受此时。行业主透过量子思维，将食物的粒子供养大众法师及未来佛。结斋。上多难，三藐三菩陀具之难，答之他。唵，哲利主利准提萨婆诃。所谓布施者，必获其利益。若为乐故施，后必得安乐。饭食已弃，当愿众生所作皆伴具诸佛法，财法二施等无差别，禅波罗蜜具足圆满。好，我们待会吃饭的时候要记着自己默念哈。第一口默念什么？愿断一切恶，啊，无恶不断。第二口默念什么？愿修一切善，无一善不修。啊，第三口默念是什么？是度一切众生，无一众生不度。啊，这是我们啊在吃饭之前需要用到的。还有我们的受食，我们要吃饭之前呢，我们都会请这个在家居士啊或者小众来供佛啊，供佛，这叫受食，就是表示我们出家人都是啊这个清净之心，都来自于十方大众感恩阿弥陀佛。